1942年6月23日下午14時15分，在柏林总理府那间充滿烟草味與焦慮氣息的會議室內，克魯伯公司的潛艇工程師愛德華·格羅特正攤開一張足以讓在場所有職業軍人倒吸一口涼氣的宏偉藍圖。坐在他對面的是正痴迷於重塑世界版圖的阿道夫·希特勒。此刻，在東線戰場，德軍的裝甲師團正如同鋼鐵洪流般向高加索油田推進，但在元首的腦海中，現有的4號坦克，甚至是個頭驚人的虎式坦克，都不過是微不足道的玩具。他需要一種能夠直接碾碎敵人意志，一種超越人類戰爭史邏輯的武器。格洛特壓低了聲音，手指劃過藍圖上那巨大的炮塔輪廓。他提出的不是一輛坦克，而是一座重達1000噸的陸地巡洋艦。這個代號為 P-1000 的怪物被賦予了一個極具諷刺意味的名字——巨鼠。你現在能想象到的任何戰爭畫面，在巨鼠面前都會顯得蒼白無力。想象一下，一輛長度超過35米、寬度達到14米、高度相當於3層樓高的鋼鐵堡壘，它在荒原上移動時，大地在呻吟。11米高的車體遮天蔽日，這已經不再是傳統的地面武器，而是一艘長了履带的沙恩霍斯特级戰列艦。希特勒的眼睛裡閃烁着狂熱的光芒，他不僅批准了這個計劃，還下令要在1943年看到成果。這就是納粹德國末期最瘋狂的幻夢，一個在物理規律邊緣反覆橫跳的工程學災難。為了理解這種壓迫感，我們需要對比當時的主流裝備。1942年的戰場上，蘇軍最精銳的 T-34坦克重量只有30多噸，即便是讓盟軍聞風喪膽的虎式坦克也不過56噸。而格罗特方案中的巨鼠重量直接跳過了100噸、500噸的台階，直衝1000噸大關。它的單側履帶寬度就達到了 3.6 米，由3條 1.2 米寬的分段履帶組成。這意味着，當這個巨獸在泥濘的平原上行駛時，它留下的履帶壓痕足以讓後續的德軍步兵連隊直接當成現成的戰壕使用。它的火力配置更是喪心病狂。格洛特建議直接把戰列艦的主炮塔搬到坦克底盤上，那是一座双联装的280毫米 SKC-34 舰炮。这種火炮原本是安装在格奈森瑙号戰列艦上的，每一枚穿甲彈的重量就接近330公斤。當它在陸地上齊射時，產生的後坐力足以讓方圓幾公里內的窗戶玻璃全部震碎。除了這2門足以毀滅任何攻勢的主炮，它的車體後方還計劃安裝2門128毫米的高射炮，用於防禦來自空中的威脅。甚至在側翼還布置了多組15毫米 MG151機炮，用來掃蕩那些企圖靠近的步兵。對於當時的盟軍士兵來說，如果在戰場上遭遇巨鼠，那將是一種無法用言語形容的絕望。這根本不是一場对等的戰鬥，而是一次單方面的拆遷。蘇軍的76毫米坦克炮打在它250毫米厚的正面裝甲上，恐怕連油漆都蹭不掉，只會留下像被蚊子叮過一樣的凹痕。坦克內部不再是狹窄擁擠的金屬囚籠，而是一個擁有獨立醫務室、食堂，甚至可以存放2輛寶馬 R12 偵察摩托車的小型軍營。然而，在這狂熱的藍圖背後，隱藏着無數讓後世工程師感到頭皮發麻的硬傷。首先是動力系統，為了驅動這個1000噸的鐵疙瘩，德軍計劃安裝2台曼恩生產的24鋼船，用柴油機。這種引擎原本是為德國海軍潛艇準備的，單台輸出功率就高達8500馬力。當2台引擎同時發力，巨鼠在理論上的時速可以達到40公里，但這僅僅是紙面上的幻想。在實際操作中，這種引擎的巨大噪音和熱量排放會讓它在幾公里外就成為一個巨大的熱輻射源。更可怕的是後勤，巨鼠每行駛1公里就會消耗掉常人難以想象的燃料。在戰爭後期資源極度匱乏的情況下，維持這樣一個怪物的運轉，足以掏空一個裝甲師的燃料儲備。而且當時歐洲沒有任何一座橋梁能夠承受1000噸的重量，這意味着巨鼠在行軍過程中根本無法使用現成的道路網，它只能依靠巨大的體型硬生生地跨越河流，利用深達幾米的涉水深度直接在河底爬行。這張老照片記錄了當時克魯伯工廠內工人們面對比例模型時的表情，那不是自豪，而是一種深深的迷茫。他們很清楚，在這個物資緊缺、盟軍轟炸日益頻繁的年代，投入海量鋼材去制造一個無法移動的靶標，這究竟意味着什麼？
但元首的意志高於一切。巨鼠計劃的啟動，標誌着納粹德國的重型坦克開發進入了最後的病態階段。這種對巨大力量的迷戀，本質上是對失敗的恐懼。他們希望用一種跨時代的、超越現實的超級武器，來挽回在斯大林格勒在北非戰場上失去的戰略主動權。這種所謂的超級坦克，在戰略層面其實是一個巨大的負擔。如果它真的被生產出來並投入戰場，它不僅需要成千上萬的熟練技工進行維護，還需要整整一個防空營和數個步兵連的貼身護衛。因為它巨大的體型，讓它在盟軍戰鬥轟炸機眼中就是一個慢動作移动的固定靶。即便不需要重型炸彈，只需要一枚精準的火箭彈击毀它的履帶，這輛耗資巨大的陸地巡洋艦就會瞬間變成世界上最昂貴的廢鐵。在格罗特的設想中，巨鼠是不可戰勝的，但在地備部長斯佩尔看來，這純粹是浪費國家資源的自殺行為。這種瘋狂與理性的碰撞貫穿了整個 P-1000的研發史。隨着戰局的惡化，巨鼠計劃逐漸從克魯伯的繪圖板上滑向了歷史的垃圾堆。但在1942年的那個下午，希特勒依然在幻想，當这個鋼鐵怪物出現在紅場的那一刻，世界將為之顫抖。1942年12月29日上午10時整，在埃森市的克魯伯兵工廠試驗場內，巨鼠的設計方案已經從最初的草圖演變成了詳盡到每一個鉚釘的工程結構圖。這不僅是一輛超重型坦克，它在設計上完全顛覆了當時陸軍裝甲車輛的工程邏輯。格羅特和他的設計團隊本質上是在嘗試解決一個物理學難題：如何讓一座排水量1000噸級的艦炮戰車在鬆軟的陸地上以每小時40公里的速度狂奔。為了實現這個荒誕的目標，工程師們將整台機器拆解成了幾個極度暴力的功能模塊。首先是它的核心武裝，那個被德軍官兵私下稱為“末日圓頂”的主炮塔。這座炮塔並不是為陸軍設計的，它是海軍的遺產。為了節省研發時間，格羅特直接調用了沙恩霍斯特級戰列艦的備用炮塔。它配備了2門280毫米 SKC-34艦炮，這種火炮的炮管長度接近15米。身管壽命高達300發，在海上作戰時，這種火炮的射程可以輕鬆跨越40公里。這意味着，如果巨鼠布置在諾曼底海岸，它甚至可以隔着英吉利海峽直接炮擊多佛爾港。為了驅動這2門巨炮，坦克內部必須騰出巨大的空間來，容納複雜的液壓俯仰機構和半自動裝彈機。每一枚280毫米穿甲彈都需要專門的升降機從底層的彈藥庫運送到炮塔。由於彈藥極其沉重，坦克內部甚至需要鋪設微型軌道，方便成員用推車搬運炮彈。除了主炮，巨鼠的副武器系統同樣足以武裝一個整編裝甲營。在車體的前部安裝了一門128毫米 KWK-44坦克炮，這是當時獵虎坦克殲擊車的主力武器，足以在2000米距離上擊穿任何盟軍坦克的正面。但這在巨鼠身上僅僅是用來清理近距離威脅的輔助火力。為了防止步兵使用磁性炸藥或反坦克手雷靠近，車體四周還密密麻麻地分布着 MG-15-151型15毫米機關炮。這種武器原本是德國空軍戰鬥機的主力，射速極高，彈道平直，可以瞬間將任何膽敢靠近的步兵小隊撕成碎片。要支撐起這1000噸的鋼鐵身軀，裝甲厚度是另一個令人發指的數据。巨鼠的正面裝甲厚度達到了驚人的250毫米。這在1942年是一個絕對無解的數字。當時蘇聯最先進的57毫米高初速反坦克炮，或者美軍的 M3 型75毫米炮，打在巨鼠的正面，就像是在用氣槍射擊牆壁。即使是後期出現的17磅炮或者蘇聯的122毫米重炮，也只能在幾百米的極限距離內嘗試挑戰這層鋼板。為了減輕結構重量，側面和後方裝甲雖然有所減薄，但依然保持在150毫米到180毫米之間。這種防護水平意味着巨鼠在戰場上就是一個移動的黑洞，可以吸收掉一整個坦克團的所有火力而毫髮無傷。動力系統的設計則是整個項目的噩夢，單靠現有的坦克發動機根本無法讓這個怪物挪動分毫。格罗特提出了2種方案。第一種是安裝8台戴姆勒、奔馳 MB 501型20缸柴油機，這種引擎單台功率2000馬力，是納粹海軍魚雷艇的心臟。第二種方案則更加激進，直接安裝2台曼恩公司的 V12Z32-44型2冲程柴油機。這2台原本屬於潛艇的引擎，
可以爆發出 1.7 萬馬力的恐怖動力。這些引擎通過複雜的傳動裝置，將動力分配給兩側的驅動輪。為了保證1000噸的壓力不會讓履帶瞬間崩斷，工程師設計了一套前所未有的行走機構。每一側履帶由3條 1.2 米寬的窄履帶並联而成，總寬度達到 3.6 米。即使如此，由於接地壓力巨大，巨鼠行駛時的震動足以讓內部成員產生暈船的錯覺。內部空間的布局更是體現了陸地巡洋艦的概念，這已經不是在開坦克，而是在操作一艘船。車內不僅有分工明確的駕駛艙、炮火控制中心、引擎機艙，甚至還為成員準備了帶床位的宿舍和簡易的洗手間。為了滿足長距離作戰的偵察需求，巨鼠的車體後部居然設計了一個小型機庫，內部停放着2輛寶馬 R12 重型摩托車。當巨鼠在野外遭遇複雜地形或需要偵察敵情时，侦察兵可以從尾部坡道騎車出擊。為了防範致命的空中威脅，車尾頂部還特意加裝了2座雙聯裝的 Flak 38型20毫米高射炮塔。這種層層疊疊的火力網讓巨鼠看起來像是一個長滿了鋼刺的金屬堡壘。你可以想象一下那個實驗場面，當8台20缸引擎同時發火，排气管噴出的黑煙足以遮蔽半個工厂。巨大的履带链結在齒輪的帶動下咔咔作響，每一塊鏈板的撞擊聲都像是一柄重錘砸在水泥地上。隨着轉速拉升，這頭1000噸的巨獸緩慢開始移動，它所經過的每一寸土地都被徹底壓實，原本平整的路面在它身後碎裂成細小的石塊。這種排山倒海般的視覺衝擊力，正是希特勒所追求的威懾力。在他看來，只要這種怪物出現在東線戰場，蘇軍的整個防線就會在瞬間崩潰。但工程師們心中明白，暴力美學的背後是無數無法逾越的物理障礙。1000噸的重量意味着它無法利用任何現成的後勤體系，現有的維修車間進不去，現有的鐵路平板車拉不動，甚至連專门為其定制的千斤頂都還沒有研制出來。如果這台巨獸在戰場上發生機械故障，它唯一的結局就是被放棄並自毀。它巨大的身軀需要龐大的燃料供應系統，一個巨鼠作戰單元就需要配備一整支燃油補给車隊，而這些脆弱的油罐車將成為盟軍游擊隊和空軍最輕鬆的目標。即便如此，在1943年初，克虏伯工廠依然在全力推進這個項目。他們制作了等比例的木質模型，甚至開始採購部分特種鋼材。這種對暴力和體量的極致追求，已經讓納粹的軍工設計脫離了戰爭的本質，變成了一種純粹的技術迷信。巨鼠不再是一個實用的武器，它成了一個图騰，一個象徵着德意志第三帝國不切實際野心的鋼鐵圖騰。在這個階段，沒有人敢向元首指出，這個1000噸的夢想其實是一個正在吞噬帝國有限資源的黑洞。1943年初，當克魯伯工廠的工程師們開始在圖紙上演算巨鼠的動態應力時，一個殘酷的現實擺在了所有人面前：工程學不是魔法，物理定律不會因為元首的意志而發生偏移。這個原本計劃用作突破防線的陸地戰列艦，在還沒離開繪圖板之前，就已經在邏輯上徹底破產。它不僅僅是一個技術上的難題，它是一場全方位的系統性的後勤災難。首先是致命的接地壓力問題。雖然工程師設計了3行並列、總寬 3.6 米的履帶，但在1000噸的恐怖自重面前，這一切都顯得杯水車薪。巨鼠對地面的壓強高得驚人，它不是在路面上行駛，它是在粉碎路面。當時的歐洲公路大多是以碎石或薄層瀝青鋪就，根本無法承受這種噸位的反覆碾壓。巨鼠開過的地方，公路會直接塌陷，變成2條深深的壕溝。這意味着德軍引以為傲的裝甲師機動性在巨鼠面前將蕩然無存。它不僅自己走不快，還會徹底毀掉後方補給車隊的通路。更具毀滅性的限制在於橋梁。在20世紀40年代，歐洲絕大多數公路橋梁的承重極限都在30噸到50噸之間，即便是一流的鐵路橋也無法承受一個1000噸的鋼鐵團塊。這意味着巨鼠在行軍過程中，面對任何一條稍微深一點的河流都會束手無策。雖然設計方案聲稱它具備8米以上的涉水深度，可以直接從河底開過去，但這在實際操作中充滿了變數。如果河床底部是鬆軟的淤泥，這台1000噸的機器會迅速陷入其中，最終變成一座永遠無法移動的水下鋼鐵墳墓。在防禦層面，
巨鼠巨大的體型讓它成了盟軍飛行員眼中最完美的靶子。即便它裝備了多座20毫米高射炮塔，但在成百上千架 B-17飞行堡壘或兰开斯特轰炸机的饱和攻击下，这种防御微不足道。当時盟軍已經研發出了專門對付加固工事的高腳櫃重型炸彈，這種重達 5.4 噸的怪物炸彈，只需要一枚近濕彈產生的地震波，就能讓巨鼠複雜的動力傳動系統徹底脫節。它太大了，大到無法偽裝，大到在偵察機的鏡頭裡比一座火車站還要顯眼。在喪失制空權的1943年，巨鼠只要出現在戰場，就會立刻引來盟軍所有空中力量的圍剿，內部管理同樣是一場噩夢。巨鼠需要至少40名成員協同操作，這不再是坦克組員，而是一支精簡版的小型艦艇部隊，炮手、裝填手、機械師、無線電源、摩托車偵察兵，甚至還有專門負責損管的維修組。由於車體巨大，內部通訊必須依賴複雜的電話系統，而不是簡單的喉部麥克風。在實戰環境下，由於引擎巨大的轟鳴聲和火炮射擊時的劇烈震動，車內成員之間的協調效率將降到冰點。一旦其中一個關鍵傳動部件損壞，車內的機械師幾乎不可能在沒有重型起重設備的情況下完成維修。戰略後勤更是這頭巨獸的死穴。巨鼠裝備的2台潛艇引擎，每公里的油耗是以100升為單位計算的。為了維持一個巨鼠戰鬥群的運作，德軍必須額外配置至少50輛大容量油罐車。而為了保護這台昂貴的機器不被步兵滲透破壞，還需要一個整編的裝甲掷彈兵營進行貼身護衛，這種投入產出比極度失衡。制造一輛巨鼠所需的鋼材和精密零件，足以生產50輛豹式坦克或者20輛虎式坦克。在斯大林格勒戰役後的那個寒冬，德國的資源已經枯竭到連前線士兵的冬裝都無法配齊，卻要把海量的資源投入到一個甚至開不出工廠大門的幻想武器上。當時的帝國軍事装備部長阿爾伯特·斯佩尔是少數保持理智的人。他在回憶錄中寫道，每次他在希特勒面前提到這個項目，都覺得像是在討論童話故事。1943年上半年，斯佩爾利用自己的權限，開始暗中削減 P-1000計劃的研發經費。他很清楚，如果繼續放任格羅特的團隊折騰下去，不僅會損失鋼鐵，更會浪費掉德國最寶貴的特種電機和傳動軸產能。這種工程學上的死胡同，不僅僅是技術上的失敗，更是納粹高層戰略判斷失能的鐵證。巨鼠的每一個設計細節都在挑戰物理極限，但也都在背離戰爭的現實。他追求極致的火力和裝甲，卻忘記了戰爭最核心的元素——機動與效率。當克魯伯的繪圖員在圖紙上畫出那巨大的主炮時，他們實際上是在為一個根本不存在的戰場設計一件藝術品。在那個充滿了泥濘、反坦克雷區和俯衝轟炸機的真實戰場上，巨鼠這樣的怪物只會是一個動作遲緩、大而無當的鋼鐵活棺材。隨着時間的推移，甚至連最初支持這個計劃的一部分軍方將領也開始動搖。他們意識到，即便巨鼠真的建成，它也無法部署到任何一個前線。它太重了，重到沒有鐵路系統能運送它；它太大了，大到沒有任何一個掩體能藏住它。巨鼠注定只能停留在紙面上，成為納粹德國在末日臨近時用鋼鐵和狂熱編織出的最後一場工程學春夢。1943年5月12日，柏林，隨着斯佩爾正式下令終止 P-1000計劃，這頭從未降生的1000噸巨獸在紙面上宣告夭折。然而，巨鼠計劃的消失並不代表那種近乎病態的巨型武器崇拜隨之冷卻。相反，在納粹德國步入毀滅的倒計時裡，這種對大就是美的執念已經演變成了一種集體性的戰略致幻劑。希特勒對巨鼠的痴迷，本質上並非基於理性的軍事需求，而是一種源於一戰戰壕、陰影和對工業力量盲目崇拜的心理代償。在希特勒的認知邏輯中，武器的體積與它的威懾力成正比，他始終無法擺脫一戰時期大口徑火炮對戰壕防線的毀滅性印象。這種思維直接催生了古斯塔夫巨炮和鼠式坦克。巨鼠計劃則是這種心理的極致化體現。對於一個正在喪失領土和戰略主導權的獨裁者來說，建造這種前無古人的鋼鐵巨獸，不僅是為了摧毀敵人的肉體，更是為了通過視覺上的壓迫感來維持自己作為神話締造者的虛幻地位。他希望用一輛坦克的大小來定義一個帝國的強盛，
這種邏輯本身就是軍事戰略上的畸形產物。這種病態崇拜不僅存在於元首的腦海中，也深深植根於像克虏伯這樣的軍工巨頭利益鏈裡。格罗特之所以敢拋出這個1000噸方案，是因為他敏銳地察覺到了高層的這種心理缺口。在那個時代的德國軍工業界，研制常規武器雖然穩健，但唯有研制這種突破想象力的超級武器，才能獲得源源不斷的研發經費和元首的青睞。這種上下交織的狂熱，導致了德國在戰爭最吃緊的時刻，將極其有限的頂級設計人才和稀有金屬浪費在了一個永遠不可能實戰的項目上。這種病態迷戀帶來的直接後果是德國裝甲兵發展路線的嚴重歪曲。當蘇聯在全力生產結構簡單、易於量產且足以致命的 T-34坦克時，德國的工程天才們卻在爭論巨鼠的空气過濾系統該如何設計。這種對技術細節的極致追求，在脫離了量產和後勤的現實後，變成了一種昂貴的自嗨。每一噸用在巨鼠模型上的鋼材，原本都可以变成幾千枚擊穿蘇軍坦克的穿甲彈。這種戰略上的錯位，正是納粹德國在工業消耗戰中必然戰敗的縮影。更諷刺的是，這種對巨型的迷戀完全忽視了現代戰爭的代差演变。在坦克刚刚出现的年代，厚裝甲確實意味着無敵，但在空權時代和反坦克武器飛速發展的1943年，體積越大，往往意味着越脆弱。巨鼠的每一條設計曲線都在向盟軍的航空兵發出邀請。這種邏輯上的斷層暴露了納粹高層對未來戰爭形態的無知。他們試圖用19世紀的巨艦大炮思維去打贏一場20世紀的立體化機動戰爭。即便在 P1000計劃停止後，這種病態的基因依然留存。鼠式坦克的原型車雖然造了出來，卻在撤退中因為無法通過橋梁而不得不自毀。這和巨鼠在圖紙上預演的結局如出一轍。這種對超級武器的迷信，在戰爭末期演變成了所謂的奇蹟武器救國論。從 V2 火箭到巨鼠坦克，納粹高層試圖尋找一種能夠一勞永逸改變戰局的銀彈，卻拒絕承認戰爭早已在資源、人口和工業組織能力的對比中分出了勝負。巨鼠計劃的狂熱，最終成了德意志第三帝國末路風景中最為荒誕的一幕。它像是一面鏡子，映照出一個帝國在崩潰前夕的瘋狂與虛榮。這種對大就是美的病態追求，讓德國軍事工業在追求極限的道路上徹底迷失了方向。當這種迷戀與現實的引力發生劇烈碰撞時，留下的只有堆滿灰塵的藍圖和那些讓後世軍事迷唏噓不已的荒唐數據。1945年5月，隨着蘇軍士兵的靴子踏入柏林總理府的殘垣斷壁，那些曾被希特勒視作救命稻草的超級武器藍圖，最終淪為了廢墟中的紙屑。在克魯伯工廠被炸毀的機密檔案庫裡，盟軍的技術官員們在一堆凌亂的文件中翻找出了關於 P1000 的絕密卷宗。當翻譯員顫抖着讀出1000噸這個數字時，現場的美軍工程專家甚至一度認為這只是納粹用來迷惑盟軍的情報陷阱，或者是某位精神失常的工程師在轟炸間隙留下的瘋癲塗鴉。巨鼠計劃最終的命運比它設計本身更加具有悲劇色彩。它從未切割過哪怕1公斤的鋼板，也沒有制造出哪怕1個比例的傳動齒輪。唯一能夠證明它曾經存在過的，只有幾張繪製精良的藍圖和在歷史檔案館裡靜靜躺着的幾張比例模型照片。當納粹德國的重工業體系在盟軍的千機大轟炸下化為焦土時，這種需要舉國之力才能完成的巨獸，注定只能死在襁褓之中。它不僅是工程學的死結，更是戰略上的絕路。從戰術角度審視，巨鼠的失敗是由於它違背了現代戰爭最基本的生存平衡。在裝甲防護、火力和機动這3要素的博弈中，巨鼠為了追求極端的防禦和火力，徹底放棄了機動性。這種思維在二戰末期已經證明是死路一條。即便它真的出現在庫爾斯克平原或諾曼底海岸，蘇軍或美軍甚至不需要動用坦克與它對射，只需要切斷它的燃料補給線，或者派遣幾架配備了2000磅穿甲彈的俯衝轟炸機，這台1000噸巨獸就會變成一坨巨大的無法移動的鋼鐵雕塑。從戰略博弈來看， P1000 計劃的存在本身就是納粹資源錯配的典型。根據後世歷史學家的估算，如果將投入到這些超級坦克研發上的資金、鋼鐵和頂尖工程師轉向生產成熟的4號坦克或豹式坦克，
德軍在1944年的裝甲儲備至少能增加20%以上。然而，納粹高層對決戰兵器的執念，讓他們在覆滅的前夜依然在追求這種無法量產的空中樓閣。這種技術上的偏執，恰恰加速了第三帝國的崩盤。在軍事史的長河中，巨鼠 P-1000留下了一個永久的笑柄。它代表了人類工業文明在戰爭狂熱下所能達到的荒誕極限。它既不是一個有效的作戰平台，也不是一個成功的技術儲備，它更像是一個昂貴的工業標本。它告訴後世的武器設計師，在戰場上再強大的单體戰力也無法对抗成体系的工業洪流。一個只能停留在紙面上的1000噸怪物，永遠比不上5萬輛在流水線上奔湧而出的 T-34坦克。今天，當我們重新審視這些發黃的藍圖，依然能感受到那種令人窒息的暴力美學和冷酷的壓迫感。那是那個瘋狂年代留下的最後注腳。巨鼠計劃的終結，標誌着巨艦大炮思維在陸地上的徹底消亡。隨着冷戰時期第一代主戰坦克 MBT 的崛起，輕量化、高機動、複合裝甲成了新的標杆。那個幻想着靠體量碾碎世界的鋼鐵舊夢，終於在歷史的塵埃中歸於沉寂。最終，巨鼠 P-1000只留給世人一個充滿了反諷的名字。原本應該像獅子一樣咆哮的巨艦，卻因為其荒誕的屬性被冠以了老鼠之名。它在紙面上誕生，在狂熱中膨脹，在現實中毀滅。這不僅是一個關於坦克的故事，更是一個關於帝國如何因其無限擴張的野心而被物理現實反噬的預言。感謝收看本期軍事歷史檔案。如果你喜歡這種深度挖掘歷史冷知識的內容，別忘了點讚、訂閱並開啟小鈴鐺。我是二戰啟示錄。我們在下一個被歷史塵封的檔案袋裡再見。